盘点网络上的东北五绝。铁骨铮铮的汉子坐上了指甲一米五的萝莉，手劈西瓜，帕瓦罗蒂玩起了黑怕，都不如我大弟穿上了婚纱。真高兴不骂你啊。谁家他妈拍婚纱照自己呀、啊？我他妈乐意。妈妈。冬天下雪片呀，雪花又纷飞，老妹好似雪中梅，芬芳扑花蕊。你脚不臭吗？喂、哎，不臭啊！火辣辣的老妹儿，你贼辣辣的美，天上嫦娥可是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、你妹妹，就算是痴缠。不是哥们儿，你干啥呀？我也挺跳的。操！很美，生生世世把你爱呀，把你追。北方的姑娘，她个个有样。我有钱我不花，攒钱给老公买帕拉米拉。哎呀妈，这死！哎，这车里有老公呢？你说没话、啊？买进去多少了？20%，二。这这这玩意儿是你们俩真？嗯，这是我的私底啊，搁那儿拿出来的？你怎么能带这玩意儿呢？来，人生苦短，把酒倒满，干干了这杯水。我说自己有点这么辣吗？他说56度，可不够辣呀、啊，56度还不够辣。哎，李泽林。别整小动作啊、哦！你别整个死兔，啥呀？辣吗？我的老妈，有爱才有家。怎么形容我老妹儿呢？林黛玉的外表，张飞李逵的灵魂呢？挺好，你想做一款什么样的版型？咱给他们推荐吧，高哥。要我说老弟呀、啊，咱剪个毛寸呗，我感觉挺适合。你给我开始了吧？上一个没剪发，这回让我剪毛寸，什么业务？你们成跑了吧？气得跟小猪似的。别了。北辰风的心已经在蠢蠢欲动。你听，我以为只有我睡不着觉，原来你也睡不着啊。你听今夜的风，它给多情，让今夜的愁都消散某点踪。你看今夜的心算一路变红，让今夜的梦都眼泪变不同。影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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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心中乾坤浩浩荡荡，自有定数。曲曲折折，是是非非，走过岁月，简简单单，铭心刻骨。哎，你做什么工作的？物业。啊，做物业的是吧？不是那个物业，没有工作。还有个要求。你还有要求？啊，那个婚后和我妈住。那我呢？我和你爸住啊。我们一起住。你是大炕，你们家是大炕，谁得谁上？我跟你说啊，那么费劲呢？就是我们婚后和父母住。不是你生活不能自理啊，非得和父母住？你是300个月的大巨婴。不，你就是不愿意呗。妈呀，我当然不愿意了。为啥不愿意啊？首先第一点啊，我的观念里不能和父母在一起住。逢年过节吧，终于露天了，回家探望啥都可以。但是住在一起吧，牙还有碰嘴的时候呢。对不？我和我亲爹亲妈还偶尔拌嘴呢，但是他们不会介意我。但是你爸妈不一样，我得尊重啊。那我又不能委屈了自己，我也不能不尊重你父母，所以我接受不了。看出来了，你不咋孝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说那话好像没足月。你孝顺，你父母把你养到大，你啃他们老，犯毛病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不跟孩子一般见识，我走。不是，我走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